大家好，我们是第10届系学会正副会长候选人。那我是会长候选人蔡恩琪，然后我现在是创新组的创新组的。那我的社团经历在大学是第8届系学会成员，以及第9届系学会的执行秘书。那我们从活动经营的话，就是从今年开学来看的话，是有我们的宿营，还有我们抽直属的部分跟系考部分。大家好，我是这次副会长候选人，我是陈佑珍，然后现在是创新组2A。我在大学的经历这是第8届系学会的成员，然后现在第9届系学会活动部的部员，然后活动经历就是从跟建管系合办的宿营，然后我是刚开学抽直属的总召，还有这个月的系考。我们第一个政见是促进学生自治的民主制度，然后第1条是立定公开、公平、符合民主学生自治之投票制度与讨论的流程。第2点，架构组织分配部门，依照部门处理系会大小事务，达到最好的效率。然后就架构组织的部分，我们这一届的部门有稍微做一下变动，就有多增加一个部门是资讯部，然后让我们的系会内部可以达到更专业分工的效果。然后第2点的政见，加强全系活动与系学会我们的参与度，提升全系凝聚力。第1点，建构完善的通讯网络，让全系学生能够打破年级交流。第2点，规划学期活动，并留影编制纪念本，例如相簿、海报。那因为我们自己系上的活动很多，那每一个活动其实它的资料的记录并不是非常的完整。那我们在规划学习活动的时候，希望就是之后可以把每一个活动在活动结束后，可以把我们整个建立活动的制度跟资料，整个可以更完整的保留下来给我们的下一届。政见3，争取更多课外进修管道，让系上同学能够参与多元化的体验与学习，例如企业实习、专业人士演讲、海外进修与交换学生。第4点，提高系会效率，并提供系上同学们投诉沟通的管道。第1点，稳固系会架构，依照部门分工处理系会内事务，以达到最好的效率。第2点，提供投诉沟通的管道，让系上师生都能表达出自己的想法与建议。那像稳固系会架构，前面就有说过，我们有多增设部门。然后如果系上有同学有任何的问题啊，想要就是表达自己的意见，都可以跟我们就是做反应，然后我们可以去跟老师或是帮你们沟通。那这里讲一些儿话，就是我们今年的抽直属啊，就是开始了我们的第1届的家族制度。那因为这是我们就是今年抽直属配合了我们第1届家族制度，那希望我们的这个家族制度呢，可以之后可以就是完整的延续下去。对，希望我们以后可以办得很好。谢谢大家。